因为第一个要赔公费生17万的经费，第二个是如果有在国中小现场的就知道，学期初一开始一个月逃跑会对于一个学校的经营还有班级的经营造成多大的困扰，那还要找接替的代课老师，大家都传说那是一个最难管的后母班，如果老师突然跑的话，接下来的老师恐怕要花双倍三倍的力气来收拾这样的后母班。可是当年呢，我就真的教了1年1个月就狼狈仓皇的落跑了。其实那时候我自己觉得我很怪，我也很羡慕我的同学，今天好棒，我两个大学国文系的同学就很少数的那一个。我也问我自己说，我到底哪里怪，为什么别人都撑得下来，别人也很辛苦啊，我爸爸妈妈也这样问我，我的校长也这样问我，你真的不用离职，大家都教得很辛苦，这些国中小孩就真的很难看很难带，不是只有你的问题，你可以留下来的。可是我心里面我就是有一种冲动，因为我渴望一个更人性化更能够自由自在伸展的空间，我不知道那个是什么，但是我总希望逃离一个充满军事化管理跟纪律的地方，我一刻再也待不住，而且那时候已经压迫到我真的很想方设法的要去自杀，去买安眠药，但是又没有顺利的买到安眠药，才勉为其难的放弃我自杀的念头。我知道我那么渴望成为一个老师，可是我连一个教学现场我都只能待1年1个月，还得借钱赔了17万，然后才能够很狼狈的离开那个现场。我那时候也很质疑，到底为什么自己这么怪，我不能够跟大多数的一样忍下来吗，坚持下来吗？所以有很长的时间，当我的学弟妹们有时候说，学姐你可以逃离那个国中现场，你真的好勇敢的，我都怀疑那个学妹是不是在嘲讽我。我说可以在教育现场撑个10几20年甚至撑到退休的，我觉得那才了不起啊，我真的是一刻也待不下了，我才选择这么狼狈的逃跑还要赔钱。那所以我一直觉得自己有一点别人无法认同的，甚至让别人充满担忧的，可是就在关键的时刻我就都做出了自己很独特的选择。那赔工费这件事是这样，离婚这件事也是这样，那每一件事都让我花了很多年的时间慢慢去平复，然后慢慢再把自己拉回来，这中间也都承受了很多的不安挣扎，但是现在回顾起来，每个阶段的重大决定很怪的决定也都有我自己的勇气，还有那种无所畏惧，无所畏惧就是要往前冲的一种不晓得哪里来的生命力，每个阶段的怪都有这样的生命力陪伴着我。好，那如果讲到大学的话，我觉得大学这个场域里面其实我也是个怪老师。那我想坐下来，我那个怪呢好像也不明显，就是学校的事情呢该做什么事情，不管教学的要求或者是升等的要求，我也都乖乖的去处理去面对，因为我知道我渴望在体制内在我的工作上获得成就跟表现，这部分呢我不怪，我跟大多数的老师都一样，同学也没有明显表露出我的不悦，然后我就想说我再更大胆一点，再更怪一点，我就开始把有些议题的联署书或者是宣传单在那去课堂里面就说，同学们如果你支持这个藏人在台湾有居留权的话，你就签下这个联署书，然后还有那个就是抗议的那个申诉信，这个明信片你也可以填写，到时候帮你拿去寄，但是不勉强哦，你签不签跟学校还有课堂成绩无关，也不会因为不签而当你，但是我就开始更大胆一点，邀请他们认同某个议题的话签联署书，你赞成反核的话欢迎你来大士爷庙前面的庙会参加反核晚会，对，这跟你的成绩无关，但是如果你认同欢迎你过来，不管你不认同反核也没关系，你就来庙会。我就开始发觉我在大学里面因为受到弘扬书房那些朋友的影响，我也慢慢变成一个怪老师，对，这个怪我有一点害怕，但是有一种莫名的喜悦，那个喜悦是原来老师这个工作好棒哦，我可以在里面偷渡一些我的想法，同时也尊重学生的选择，那我觉得这是一件很棒的事。所以后来我的怪呢，后来就也有几个就是当时通识课的学生，那我就很感谢说这些学生一个又一个学期
有的他们写出的私密故事远远超过我的想象。那我您给的承诺就是我誓死捍卫你的隐私，我绝对不会任何透露说你是谁。那就好多同学就会匿名的写出各式各样的私密经验，所以很多刚写的时候我完全也不能接受。然后我也在这个过程中，这四年在做这个课程的过程中，不断的受到一些提醒，然后也不断的我对于性、身体跟欲望这个东西开始有更多元的想象。然后有些人的观点对性的看法我是不能认同的，但是我觉得他起码愿意诚实的写出来。所以后来从2013年之后，我就越来越意识到我在加大是一个怪老师了。然后刚开始有点不适应这个怪，那我在同学面前可以开诚布公谈这个课题。哦，淑妹老师，听说你在上一个很特别的课程哦。然后那个眉毛有点挑高，语带暧昧，然后我就赶快说，对呀、然后就赶快逃开了。我很怕我的同事多问我什么，很奇怪，我没有办法跟同辈的人谈这件事，因为我担心同辈的人可能观念，也许思想很保守，会评价我，然后就很妙。然后有一个学期。就是其实最后有个作业，就是那个私密画画的那个作业，我都会匿名的期末贴出来，就像艺廊这样贴出来让大家看，技巧的好坏与否，而是你觉得他写的诗还有他画的那个感觉跟意境你最喜欢。那我以前也只敢偷偷在教室里面贴哦，讲说班上同学看到就好，因为我不希望我的怪让很多人知道。就是有一个学期的时候，刚好那应该做了三四个学期吧，那时候我们在教育馆那个地方，那个地方是新的大楼跟建筑。那我们就是上课前半个小时正准备去贴的时候，奇怪了，这个教室刚好被一群人占了，他们就在那里开会讨论什么。奇怪，每次我的课的前面明明就没有人啊，为什么那时候有人在开会讨论？那我们等他们开会讨论完再进去空间里面再好好的贴每一个阴道阴茎作品的时候就来不及了，同学都已经上课，那怎么办？我当个怪老师，偷偷当在年轻人之间当就好，我犯不着让我的同事还有其他老师经过，那些不知道状况人会怎么想。可是情势所逼，因为那群人始终霸占边角室，我们就进不去。我就一咬牙，我想说学生都敢这么怪，那我就来试试看吧。好，我就跟他两个人呢，就开始在外面开始贴，贴贴贴的贴。果然灯光一打开，真的很像艺廊的 feel。哇，那个质感真的太好了。然后我那个怪咖 TA 就说，老师你看很棒啊，你看这个 feel 多好，这些作品的价值感就是马上提升，而且有很多会经过这里的人，不是课堂学生的人，他都可以看到，哎，不是很棒吗？他超兴奋的，可是我心里超紧张的，我就是不想要让那些课堂外的同学看到，我怕会不会被贴上很怪的标签。结果真的那些来来往往的人就真的看了，然后就往前看，然后我那个学生就真的很热情，就说，哦，这个是我们课堂展出的阴道阴茎作品，然后请大家欢迎观赏。他非常大方的在解释，我心里想说这个人真的比我更怪耶，他怎么可以那么大方的解释。更妙的是我们系上有个退休老师，这个时候就不小心进，然后我上那些好像是禁忌的话题给了我很多的收获，虽然有时候还是担心其他的眼光，对，没关系，我就是很怪，但是在怪的这个过程里面我很开心，而且我的人生开始有很多不同的收获。我后来还想了一个场景，如果今天我的人生过得很平顺的话，那当我生命终结的时候，我会如何诉说张淑妹的故事呢？张淑妹从小梦想当个老师，在师大国文系毕业之后就顺利的到国中任教，她坚守教学岗位一直到退休。退休之后呢，过着养生的健康生活，偶尔也做过志工服务。最后呢，在幸福的家庭环绕下走完这一生。如果当年我没做那些很怪的决定，我的这一生可能就是这么写的，很安稳，很平顺，没有大风大浪。我想，也许有很多人也羡慕这样的人生，但是不知道为什么，当我这样子诉说我自己的人生的时候，另外一种选择是这么平顺的人生的时候，我心里却会有一种遗憾，觉得好怪哦，这样的人生很平顺，但总少了一些精彩跟独特，这不是我要的人生。
那现在我为我的人生所改写的有另外一种陈述方式。张淑妹从小就渴望当个老师，她预备着当个好老师，也如愿以偿的上了师大国文系，没有想到在一年一个月之后，她却狼狈的逃离教学现场，赔了17万的公费。面对未来，她彷徨无依，她不知道她的未来要做什么，但是她总是相信着他也许在未来的某一刻有机会再成为另一种老师，不知道什么样的老师。后来他的人生曲曲折折，走了很多的弯路，在他的大学同学都已经快要退休的时候，他才终都在他的大学同学教书十几年的时候，他才终于在37岁正式有了第一份工作，就在加大教育系。走过那么多的弯路，他其实一直没有后悔，因为他知道再辛苦都是自己走的路。那没想到淑妹后来在婚姻上选择了离婚，然后后来在婚姻上感情的路上波波折折，而她在大学校园里也不是一个主流的老师，她除了在校园之外，她走出了她的校园，去认识了很多新的朋友、新的领域，不断地把社会上的议题、社会上新的刺激带到教学现场来。也许他的努力，他的教学不是所有的人都认同，他甚至当个有点怪不见得大家都认同的老师，但是他乐在其中，虽然还是有点怕别人的评价，但是10年20年之后，张淑妹不只是张淑妹了，她已经变成一个阿妹，越来越自在，活在自己的选择里面，越来越能够承受别人的眼光，越来越能够活出她自己，并且自在地承认自己就是一个怪咖。我为我的生命改写成这个版本，说起来听起来是不是更精彩？虽然多了很多挫折跟波折，但是我听起来是顺的。我听起来这样的故事虽然少了平顺，但是真真切切每个弯口每个挫折都是真实的体验跟真实的经历。这个怪咖人生我不知道，因为现在才51岁，我不知道这个怪咖人生后面要怎么终了，所以我还没办法讲我后半段的故事。可是到现在，我对于我的怪咖人生，转折的弯口经历的一切，我都觉得很心满意足。对，因为所有的一切都是我真切体验，也真切在挣扎中重新确认、重新站起来的。那这就是属于我的怪咖人生。那，我就先讲到这里好不好？好，那我就先讲到这里了。其实今天我有那个就是有 C 两个学生出来，一个是被我抠出来的，就是来请茉莉出来。我也很希望，因为茉莉是我的那个故事里面的其中一个唯二剧名的，对，而且就是她那篇故事很感动我。而且那天我看到那个公民行动影音资料库的创办人，就是中正传播系的管中祥老师啊，他也特别说他最喜欢这本书的一个就是世勋参与318学运的故事，跟 Molly 这一篇参与性别运动的故事，他还说他可以把它放在公库的那个网络资源上让大家分享阅读，我就觉得超棒的，他很有慧眼。对，那我今天特别邀请 Molly， 待会还有一个怡音，也很希望和他来分享他的，在他的怪咖人生里面，他怎么经历他的转变的。那我们先欢迎 Molly 分享。需要我帮你简介一下吗？还是都你自己讲就好了 ？OK， 好，我先简单介绍一下，因为在座的可能有些真的会不会开始？对，那我都觉得应该是说，我一直我其实到现在我都还。会担心我的怪会不会太多人知道，对，因为我自己其实在 FB 啊，在什么，我都有点内敛，就是说隐性的怪咖，怎么有这么大，就是说对于学生可以像这22个学生的故事，以及你旁边的学生能够对你这么的把这个挖心挖肺的跟你这样的深交，我记在我的研究生里面呢，我都是在。学生感觉就是这么的疏离，那我后来刚刚在演讲的过程里面，我就发现我
我不太容易对学生表露我自己的怪啊，或者说啊，我自己有时候甚至也不太，或者说去我会担心他们用一般老师的评价嘛，啊，我们学校里面啊，这个评量的制度啊，升等的制度，其实都是很感动的。现在一个新书发表会的会场，哇，有位可爱的弟弟，全场沉浸其中，无法清醒，对，真是太感人了。对，这像是一幕很感人的一幕。结论。所以重要的限制级话题，他都自动跳过，避免污染他现在还未成熟的心理，我是非常事件的。那你拍完了没 ？OK， 好，他是数位系的，他也拍了。